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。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10殿阎罗。不仅如此，我家亲戚也都是顶级鬼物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活人。太爷爷当初参军的时候，高祖父送给他这面旗帜，也不知道太爷爷当初看到这面旗帜的时候是什么感想，和我现在的想法相不相同？你已经被惊悚游戏选中，即将绑定龙国国运，进入诡异世界。倒计时0点20分17秒。哥哥，太爷爷当初的想法一定和你一样，你们都想为国而战。你去了恐怖世界，太爷爷在天有灵，一定会为你而骄傲，也一定会保佑你的。哥哥，你放心吧，我已经长大了，你不用担心我，而且还有国家发布的补贴，足够我开销了。还有大福他们陪我，他们可都是退役警犬，会保护好我的。时间已到，传送开启。恐怖世界内，一座占地万亩的医院当中，一名身穿白色大褂的中年女人睁开了眼睛。是长空，他来到恐怖世界了。有了血脉的联系，我终于可以派人插手低级副本了。他拿起一张白纸，用力捏了捏，又拿出一个戒指，放在白纸上，打了个响指，白纸消失不见。无名森林之中，一个身高1000米的巨人盘腿而坐。长空来了啊！有了血脉后辈在恐怖世界活动，就有了沟通两界的桥梁，我们有望突破枷锁，真正获得自由。秦长空眼前光芒消散，视野恢复，一张白纸突然出现在他身前。儿子，你来了，妈妈好想你。你作为活人出现在诡异世界，应该是被选中参加惊悚游戏了吧？不要怕，爸爸妈妈都在恐怖世界，不仅是我们，你叔叔阿姨、爷爷奶奶、太爷爷太奶奶，还有其他的长辈也都在恐怖世界。这个世界1/10的地盘被我们掌控，有我们在，你尽管放心。你刚刚进入游戏，我们实力太强，不能直接干扰低级副本，但我们会派手下去帮助你的。恐怖世界正在逐步侵蚀现实世界，这里有强大的鬼物，需要我们对抗。你是唯一能在恐怖世界内活动且拥有秦家血脉的活人，早日达到惊悚之王的境界。到时候和家人配合，我们会助你登上诡异巅峰，成就主宰。到那个时候，你才能掌控恐怖世界，阻拦恐怖世界对现实世界的侵蚀。我们也能用另外一种方式获得新生，期待你早日成长起来，和家人团聚。这什么情况？这个纸条上写的东西是真的假的？老爸老妈他们都在恐怖世界。白色信纸消失，从里面掉出一枚戒指，漂浮在空中。老爸送给老妈当做定情信物，是他们的结婚戒指。装备名称：认证之戒。装备介绍：原本是普通的钻石戒指，经过强悍鬼物的加持改造，具备特殊能力。原来爸妈他们以另外一种形式存活在这个世界。还有老妈说的成就主宰，掌控恐怖世界又是什么意思？难不成只要我达到一定的实力，再会合家中长辈的力量，就能掌控整个恐怖世界？老妈说要我早日达到惊悚之王的境界，才能和他们配合。那可是恐怖世界已知第2高的境界，若是惊悚之王级别的鬼物出现在现实世界，足以用一己之力毁灭一个国家。副本名称：诡异医院。副本介绍：这是一家治疗各种诡异怪物的医院，隶属于诡异派系。为了减轻医院的压力，需要你们帮病人治疗。通关要求：在医院派来的指导员的帮助下，治疗前来看病的诡异怪物，治疗好10名病人就可通关。这第1个游戏任务奖励很丰厚啊！这是我提升实力的第1步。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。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10殿阎罗。老天保佑，希望我们能选中1名强者当做选手，最好是特种兵或者拥有特殊技能的人。这就是我们龙国的选手，有人认识吗？看上去平平无奇，面容稚嫩，不会还是个小孩子吧？老天保佑，希望他是一位隐藏大佬。有没有技术达人？快点用人脸识别扫描一下，查一查这名选手的资料。报告，技术科的人已经扫描过选手面部资料，匹配过大数据库，基础信息已经送达，现将资料调出来。玩家姓名：秦长空，玩家编号14100，力量7，敏捷6，精神7，体力9，综合能力评估1星。22岁的普通学生，刚刚才毕业。完了，没有特殊能力，能力普通，这一次的惊悚游戏只怕不容乐观。灯塔国那边的选手资料也出来了，是一名陆战队军官，32岁，正值壮年，且有过实战经历。与之相比，我们的选手差远了。该死，我们不能再输了，否则资源退化，国民寿命下降，会有数百万人死亡。别着急，惊悚游戏可不仅仅是靠武力，还靠智力，说不定秦长空的智商很高，能解决问题，成功通关。而且每次副本，我们都有3次提示选手的机会，说不定能帮他完成任务。说得对，我们现在能做的就是相信自己的选手，相信他的能力。
实习医生秦长空，快一点出来！院长点名要见你。院长点名要见自己，该不会那院长就是老妈吧？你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感觉你身上有股特殊的气息，有些可怕。奇怪了，怎么又没有那股气息了？你不是说院长要见我吗？不要耽误时间了，带路。这边请。刚刚是什么情况？这个鬼物怎么好像很害怕一样？难不成我们的选手拥有王霸之气，直接把鬼物吓了一跳？别瞎说了，说不定那鬼物只是站不稳。那还挺搞笑的，这鬼物看上去那么可怕，没想到胆子这么小，还有点萌。胆小有点萌。隔壁巴卡拉国的参赛选手已经被同样的怪物吃掉了一只手，你知不知道？卧槽，直接吃掉一只手，太凶残了。好像已经有30多个国家的选手被吃掉了手臂，因为他们见到鬼物的时候吓得大叫，惹怒了对方。这么一说，我龙国的选手淡定得很，站在原地一动不动，这心理素质很强啊。刚刚的情况不对劲，立刻去查，调集那些怪物的资料，确保接下来用得到，必要时刻可以提醒秦长空。刚刚确认资料，总共197名选手中，已经有73人因为恐惧大叫而被这怪物吃掉手臂。那些国家没希望了，真是残酷的游戏。这才开始多久，就有73人注定被淘汰。秦长空的心理素质不错，说不定可以期待一下。找到秦长空的家人和住址了吗？赶紧派人去调查一下情况，我们需要更多的资料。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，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10殿阎罗。不仅如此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活人。他居然这么快就猜对了，都不需要我给出其他的提示，我还想着等他卡住的时候给出提示，没有想到他如此快速的就想到了问题的关键，只通过我之前那点提示就弄明白了来龙去脉，准确判断出了风湿怪的症状，他到底是哪位大人物的后辈，心思如此缜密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躺床上去，赶紧动手术，把肚子里的孩子取出来。你也不想继续遭受这样的痛苦了吧？人类医生，我愿意相信你的能力，但如果你骗了我，没有治好我的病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自己把自己2条腿绑死在病床上，之后我再把你的双手和头固定好。医生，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你到底是怎么判断我的病症的？你又要怎么治疗我？给我个方案，让我心安。说了你也不懂，反正你已经来到了医院，一切按照医生的说法行动。快点，不要再耽误时间，误了病情，你自己暴体而亡，可别怪我不给你看病。暴体而亡，不是说怀孕吗？怀孕还会把自己弄爆炸？医生，你不会骗我吧？你到底治不治病？要么选择相信医生，接受我的治疗，要不就离开，别耽误其他的病人。这到底是诡异派系哪位大佬的后辈？心思缜密不说，还充满勇气。明明是一个普通人，面对模样恐怖、态度凶狠的风尸怪，却如此淡定，没有丝毫畏惧。他这种冷漠却信心十足的态度，反而让这只风尸怪将信将疑，最终选择相信他的医术。要是他表现得有任何的畏惧，这只风尸怪一定会发狂的。我都做好了出手救人的准备，没想到是我一厢情愿。之前我们选手和冯尸怪对峙的时候，我真是冷汗都下来了，没想到最后是冯尸怪屈服了。我感觉冯尸怪已经完全被我们的选手给唬住了，就是不知道他的判断准不准。这冯尸怪明显是个男性鬼物，难道真的能怀孕？我也担心，要是判断失误、诊断失误，搞不好会被碎尸万段啊！你们看这冯尸怪被五花大绑的样子，他真的能威胁到我们的选手吗？医生，你到底要怎么治疗我？我说过了，你是怀孕，既然是怀孕了，那自然是把肚子里的孩子取出来啊。医生，等等，你要做什么？你拿这个电锯干嘛？当然是用这个给你剖腹产啊。用这个给我治病，真的假的？不，这不行！你骗我！你不是要给我治病，你是要杀了我！该死的，放了我！快放开我！我操，用这玩意治病，真的假的？这电锯长度超过2米了吧？好像是丛林里用来锯大型树木的，用它来切开肚子，这冯尸怪还能活？哥们，你清醒一点，这一次的任务是治疗冯尸怪，不是要你杀死冯尸怪啊！好痛，好痛啊！有人有谋，我不治疗了，我不治病了，放过我，求求你，放过我！这病床够扎实。我操，居然真的有个小凤尸怪在里面！什么鬼？居然真的有小凤尸怪？鬼物也会怀孕的吗？而且还是男性鬼物怀孕？这哥们莫非是鬼物医生？居然这么快就看穿了病症，不是普通人。
我懂了，缝尸怪的体质特殊，这只缝尸怪体内堆积了大量不愿意丢弃的废弃碎肉，那些碎肉又形成了新的缝尸怪，这才是怀孕的真正原因。我也懂了，只用那么短的时间就看出来鬼物的真实病症，牛皮啊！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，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十殿阎罗。不仅如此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活人。不愧是鬼物，原本拥有的凶悍和嗜血的本性难以更改。我居然真的怀孕了，我也能怀孕！原来你不是骗我，不是要杀我！别傻呆着。就是他让我这么痛苦，我要撕碎他的身体，要把他变成我的一部分，我要吃掉他。肚子还痛吗？不痛了，不痛了，感谢医生你做的手术。你既然是缝尸怪，那应该能自己缝上肚子吧？我能自己缝上肚子，就不麻烦医生你了。你看完病了，诊金怎么付？诊金在入院的时候已经付过了，那个。当然，我得感谢医生你的治疗。这是我用来剔肉的刀，还算锋利，就送给医生你了。医生，你还有什么事吗？如果没事的话，我可以走了吗？没事了，你走吧。装备名称：缝尸剔肉刀。装备介绍：缝尸怪特意收集金属，在体内炼制的刀，坚硬而锋利，能轻易切除敌人身上的部件。这装备还不错，用来对敌应该有奇效。麻烦院长喊下一个病人。下一个病人过来，需要点时间，秦先生，你先等待一下。这哥们是叫秦长空吧？好凶残啊！那个小缝尸怪随手就被他杀了。怎么，你还同情鬼物不成？我只想说杀得好。这秦长空一点都不害怕吗？他刚刚进入惊悚游戏，现在还是一个普通人吧？面对缝尸怪，居然坦然自若。我也佩服这一点，他一点都不害怕，反而是那只缝尸怪好像很害怕他的样子。无论如何，我龙国这次的选手好像很不一般，我感觉这一场游戏我们能赢。秦长空的身份应该非同寻常，他的表现不像是一个普通人，他太平静了，从头到尾没有露出过害怕的神色，这不正常。这种表现是好事。另外，我们已经找到他的祖宅了，陈兴将军很快就会派人去保护起来，也会派人去调查一下情况。记得善待他的家人，所有选手都为国争光，他们的家人需要国家妥善照顾。希望秦长空能让我们看到更多的惊喜。我龙国在这一局的比赛中应该是大幅度领先了吧？不知道其他国家的选手现在治疗了几个病人。什么情况？已经有10个国家的选手被淘汰，还有30个国家的选手变残废了。我看秦长空挺轻松的啊。他们的病人也是缝尸怪，病症也是怀孕，这些人都治不好吗？有没有那些选手的录像？赶紧调过来看看。你就是这一次的实习医生阿米汉尔？是的，我就是阿米汉尔。你是没吃饭吗？大声点！我们的病人可都是强悍的鬼物，要治疗他们需要极好的体力和强悍的力量，软蛋当不了鬼物医生。我就是阿米汉尔。对待病人要态度柔和，大喊大叫的，病人会生气，会撕了你，还会砸了我们医院，断你1只手指作为惩罚。走，跟我去接待病人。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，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10殿阎罗。不仅如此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活人。这就是鬼物指导员，他疯了吗？我们高贵的阿米汉尔就被这样咬掉了1根手指，这还怎么给鬼物看病？该死的，这惊悚游戏里面的怪物都不正常。这阿三国选手的指导员怎么这么粗暴和疯狂，和秦长空遇到的指导员完全不一样啊！我怎么感觉秦长空被区别对待了？不可能吧，这可是诡异游戏，就是阿三国选手运气不好，分配的指导员比较暴躁。只是运气好吧，要不再看看其他国家选手的情况。
阿三国选手阿米汗尔所遭遇的事情，其他很多国家的选手也遭遇了，还没有接触到任何的病人，这些选手就已经缺胳膊少腿的了。这到底什么情况？为什么只有秦长空的指导员是院长，而且态度这么好？难不成秦长空有什么特殊之处，让惊悚游戏区别对待？这不可能吧？他一个人类再怎么特殊，也不可能让惊悚游戏对他区别对待啊！现在所能知道的情报还太少，我们只能将其归结到运气之上。先把这件事放一边，看看情况再说。报告，大英帝国皇帝致电，要求我龙国解释当前情况，解释为什么我龙国选手会被特殊对待。报告，樱花国首相致电，要求我们说明情况。报告，灯塔国组建联盟，联合盟友施压，要求我们说出选手被特殊对待的方法，帮助人类共度难关。解释个屁！之前那些外国人在游戏中获得优势的时候，一个个耀武扬威，得意万分。现在我龙国取得了优势，他们有什么资格来要解释？全部挡回去！告诉灯塔国、樱花国的人，我们没有什么好解释的，也不需要解释任何东西。警告他们，不管他们是联盟也好，独自来也好，都没有资格从实力地位出发同龙国谈话。我们不喜欢这种居高临下的态度。我又没有学过治病，更加没有学过如何给鬼物治病，我哪里知道眼前的凤尸怪是什么病？这次的游戏提示说指导员会提供指导，但我这该死的指导员除了介绍了凤尸怪以外，没有给我任何提示，我这还怎么治疗？马歇尔，你眼前的冯尸怪是怀孕了，龙国选手已经治疗好了一个同样症状的病人，你只要照做就是。冯尸怪先生，我知道你的病症，你是怀孕了，你的肚子里有一个小冯尸怪。你说什么？你说我怀孕了？对，你是怀孕了，在你的肚子里面有一只小的凤尸怪。我是一个鬼物，鬼物怎么可能会怀孕？而且我作为一个男性鬼物，更加不可能是怀孕。你敢骗我？指导员应该可以帮我佐证，我刚刚的诊断是正确的。既然你看出了病症，那你告诉我你要怎么治疗？好办，只要便你躺下，然后我给你剖腹产，把肚子里面的孩子取出来就好了。剖腹产具体怎么做？用电锯把你的肚子切开，然后再把肚子里面的小冯尸怪取出来。混账！区区一个人类，居然也想要切开我的肚子？你以为我那么蠢，会上当，被你开膛破肚，任你宰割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冯尸怪会攻击马歇尔？我们都忽略了一个问题，鬼物都是疯狂而嗜血。马歇尔说要割开他的肚子，自然会惹怒对方。那为什么龙国的秦长空没有事？仔细回忆一下录像，他是先镇住了风尸怪，让其老实躺下，被锁链绑住之后，才开始开膛破肚的。这个秦长空不简单啊，他好像完全不怕死，不怕怪物攻击他，毫无畏惧，这是为什么？难不成他天生不知道什么叫做恐惧？现在不是管龙国选手的时候，我们得帮马歇尔想想办法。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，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十殿阎罗，不仅如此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。此时此刻，秦长空也迎来了自己的第二个病人。先自我介绍一下自己的身份，然后向我说明一下自己的病症。我是一只食骨魔，平常会吃各种生物的骨头。前一段时间，我吃掉了一只蜘蛛魔的骨头，结果被它的尸体诅咒了，头上长了很多只眼睛出来。没听过这种鬼物，但看性情似乎比之前的冯尸怪要温和很多。不过这食骨魔的病情倒是有点意思，长了很多只眼睛，难不成他被白布包裹的脑袋上全都是眼珠子？食骨魔把白布解了下来。卧槽，这是什么怪物？看上去太恐怖了。脸上的眼珠子太多了，看得我满身鸡皮疙瘩。这个食骨魔也算是比较强的鬼物了吧？能把它整成这个样子，怎么治啊？我感觉这一关不好过。困扰你的就是脸上这些眼珠子，它们还在继续长吗？医生，你也看到了，这就是我的病状。我的头顶长满了眼珠子，而且这些眼珠子不受我的控制，也没有眼皮，不能闭眼。我原本只能用2只眼睛看东西，现在多了这么多眼睛，会同时出现很多很多的画面，哪些画面叠加在一起，让我头昏脑胀，仿佛有什么东西涌入了我的脑袋里，要把我脑袋长破一样。不知道秦长空能不能发现症状，能不能想到治疗方案？这只食骨魔的病状就是长了太多的眼睛。以秦长空之前的表现，他应该能很快发现病情，提出方案吧，就是不知道要多久。我已经想到了2个治疗方案。这么快，医生你就知道该怎么治疗我的病了？
他为什么能想出2个治疗方案？比我能想到的还多了一个方案，这可能吗？不是只有把蚀骨魔多余的眼珠子遮住这一个治疗方案吗？你先回答我一个问题，你脑袋上的这些眼珠子是一次性长出来的吗？还是说你脑袋上现在的这些眼珠子是慢慢长出来的，之后还可能会长更多的眼珠子？这些眼珠子都是一次性长出来的，恳请医生你帮我，只要你救好我，我愿意送上更多的诊金。放心，我肯定治好你。这样等会要对你动一些手术，可能会有些痛，所以要先把你捆住。你躺在病床上吧。医生，接下来要怎么做？这把刀拥有特殊效果，可以切割目标的特定身体部位，例如眼睛、手掌、脚掌。切割的部位越大，成功率越低。你不是头上长满了眼睛吗？我就用这把刀直接把那些眼珠子都挖掉就好了。医生，你认真的？居然能想到用这把刀来挖掉蚀骨魔脸上的眼珠，反应很快，难怪他能想出2种治疗方案。想必另外一种就是缝一块皮遮住所有眼珠子吧。万万没有想到，这秦长空刚刚才拿到那柄小刀，立刻就能想到其作用。把所有的眼珠子都挖掉。你真的不是魔鬼吗？我怎么觉得和蚀骨魔一比，你才更像是鬼物？这就是他想出来的治疗方案，也太血腥了吧！真是令人震惊，他的思考回路似乎和我们完全不同。亏我们还组建了个智囊团，似乎完全发挥不出作用。我现在特别好奇他的身份和成长经历，陈将军应该带人去他家了吧？应该能从那里了解到更多的信息。医生，你刚刚的话是认真的？你要用这柄小刀把我脸上的眼珠子全都挖掉？对，这就是治疗方案。接下来可能会有点痛，你忍着点。不要，医生，一定还有别的治疗方案的。别，不要躲，我可是为你好。等所有的眼珠都被挖掉，你就不会再有这样的痛苦。这可是在治病。秦长空把蚀骨魔捆得结实，把蚀骨魔的脖子和脑袋也给固定住。技能碎肉切割发动。好痛，我不治了，我不治疗了。医生，你放过我吧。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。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10殿阎罗。不仅如此，我家亲戚也都是几级鬼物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活人。又一只鬼在求饶，我一时之间都搞不清楚他们的角色了。明明秦长空是人，那只蚀骨魔才是鬼物。我突然发现秦长空比我们想象中的要生猛多了。这对于我们来说是好事，至少我们国家有希望在这一次的游戏中获胜。牛逼！经过这么多次的失败，我们终于快要赢了。我之前还以为这个叫秦长空的人类是某个强大鬼物赏识的人类，只想着随意照顾一下，没想到他的智力、心性都是如此出类拔萃。明明刚刚才进入恐怖世界，参加惊悚游戏，自身还没有任何的力量，却能吓哭2只鬼物。有这种能力，又有强大鬼物的赏识和关照，日后必定会崛起。德川一郎已经诊断完第1个病人了，受了点小伤，但终究是完成了任务。现在他的第2个病人也过来了，是一个瘦高的鬼物。蚀骨魔脸上长满眼睛，快去查找其他选手的情况，看有哪名选手的考题和这个一样。报告，刚刚收到消息，龙国选手秦长空所遇到的2号病人是蚀骨魔，而且病状也是一样，而且秦长空已经开始治疗病人了。太好了，秦长空选择的是什么治疗方案？如果德川一郎想不出治疗方案，我们就把快告诉德川，让他当做参考。长官，我们可能参考不了。秦长空的治疗方案是把蚀骨魔多余的眼珠子全部挖掉。什么？把蚀骨魔的眼珠子都挖下来？这是在找死吗？不怕引来蚀骨魔的攻击？突然，一道提示音在他的耳边响起，那声音详细的介绍了秦长空的治疗方案和采取的行动。怎么了，医生？你想到治疗方案了吗？你放心，我刚刚已经找到了治疗方案，接下来我只要动一些小手术就能治疗成功。在此之前，你先躺到病床上，把自己绑起来，脑袋也固定住，这方便我接下来的治疗。蚀骨魔老老实实的躺在了病床上，把自己固定了起来。治疗方案就是挖掉你多余的眼珠子，只要那些眼珠子却被挖掉了，你用自己本身的眼睛看路，走路就不会晕了。别急，等我挖掉你所有多余的眼珠子，你就自由了。他的眼珠子怎么会这么坚韧？
我还以为你能想到什么治疗方案。食骨魔体质特殊，长期使用各种强悍鬼物的骨头，防御力极强，身上的部件也很坚韧。你想用这柄普通的手术刀把食骨魔的头上的眼珠子挖干净，只怕要用一整天才行。如果是那样的话，你就不可能治疗后面的病人了。别忘了，你一共需要治疗10名病人，才能成功的通过这一次的游戏。提示说，那个龙国选手的治疗方案就是挖掉食骨魔的眼珠子，他到底是怎么挖的？为什么我挖起来这么费劲？医生，看来你的治疗方案并不靠谱啊！你真的确定这能治好我？你放心，哪怕用1天的时间，我也要把你的眼珠子全部挖掉。这什么情况？德川一郎为什么会挖不动眼珠子？快回放秦长空的录像，肯定有什么东西是我们漏了的，那是关键信息。这柄小刀是之前那个凤尸怪给秦长空的额外枕巾吧？居然可以轻易的挖取食骨魔的眼珠子。我们的选手并没有这种小刀，怎么办？难不成德川的治疗之路就要断在这里了？不对，一定还有其他的办法，否则那些第一关遇到的病人不是冯尸怪的选手，注定拿不到这柄小刀。第2关岂不是注定失败？这不符合惊悚游戏的规则，一定还有其他的办法，快想想！快去看看其他国家的选手遇没遇到这种情况，看看他们有什么办法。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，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10殿阎罗。不仅如此，我家亲戚也都是几级鬼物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活人。还有最后2颗眼珠子，挖掉之后你就痊愈了，再忍一下，这就是最后2颗眼珠子了，感觉怎么样？真治好了，居然真的治好了！既然已经治好了，就不要在这里耽误时间了，赶紧走，我还要接诊其他的病人呢。我马上走，我马上走。等等，医生，您还有什么事情？额外枕巾敷一下吧，我看你头上那个头巾就不错，反正你的病已经治好了，还要那个头巾做什么？您说的是，这头巾对我已经没有用了，既然医生您要，我就送您了。还有其他的事情吗，医生？没有了，你可以离开了。如果有其他的病人，你叫他进来吧。这食骨魔虽然没有冯尸怪那么暴躁，但也是很凶残的怪物，居然被秦长空吓成了这样，也是无论是谁被人用刀子在身上开了那么多洞，都是会被吓到的。装备名称：安魂头巾。装备介绍：收集人类的灵魂精华制作的头巾，能够帮助任何生物镇定下来。装备效果：精神加持。特殊效果：能缓慢治疗灵魂的创伤，防御灵魂攻击，同时让佩戴者镇定下来。这东西或许能够接下来的治疗当中派上用场。除此之外，它还能提供不错的灵魂防御能力。这恐怖世界当中可是有不少怪物能攻击到灵魂的。拥有了这头巾，我的生存能力进一步提升了。又治好了一个病人，太强了，优势太大了。我们这一次的选手真是强，秦长空是吧？我记住这个名字了。你们看到刚刚那个食骨魔的反应了吗？他已经被秦长空吓破了胆，那可是鬼物啊，居然会怕人。要是有个人在我身上挖了那么多洞，我也吓死了。秦哥生猛，把食骨魔折磨成那样，对方还要感谢他，还要付额外的枕巾。人类医生，我记住你了，你给我等着，你最好能够成功的治疗我，否则的话，我脱困了，我就要杀了你，我要把你的骨头全部吃干净。龙国的陈兴将军已经到了乡上，正带领着队伍赶往秦家的祖宅。这个秦长空不对劲，他不是一个普通人，而且一定和恐怖世界有着某种特殊的联系。将军，秦长空哪里有问题？首先，在这场游戏当中，秦长空的指导员是医院的院长，而其他国家的选手分配的指导员都是医院的普通职员。就像其他国家所说的那样，这不公平。可是，在之前的惊悚游戏当中，所有选手所面临的条件几乎都是一样的，除非是抽奖之类纯靠运气的比拼，否则不会出现这种不公平的状况。这是其一。其二，其他选手的指导员疯狂而暴力，嗜血而残忍，好些选手都没有见到病人就被自己的指导员给伤害了。但这个诡异医院的院长对待秦长空的态度很柔和，甚至有些低微。问题是，凭什么呢？凭什么一个鬼物会对一个普通人这么客气呢？这秦长空一定有特殊之处，能够影响到惊悚游戏，能够影响到那个医院院长的态度。其三，秦长空的态度很有问题。根据我们现在获得的资料，他就是一个刚刚毕业的大学生，可他在惊悚游戏当中却太镇定了，无论是见到那缝尸怪，还是刚刚的食骨魔，他都毫无畏惧，而其他的选手至少会感到恐惧。可到底是什么东西给了秦长空那样的底
底气，让他毫不畏惧呢？我们马上就要到他的祖宅了。根据我们的调查，他的妹妹还在那边。或许从他的口中，我们能够知道一些蛛丝马迹。而且无论如何，秦长空越强悍，对我们越有好处，这是一件好事，对吗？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。我爷爷是僵尸之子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十殿阎罗。不仅如此，我家亲戚也都是顶级鬼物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活人。介绍一下自己的情况。医生，我是一只蜘蛛魔，如你所见，之前和别的鬼物战斗，我的左手小臂断掉了，导致我现在左右不平衡，行动不便，战斗更是不方便，希望医生能够帮我治好手臂的伤势。恐怖世界的很多鬼物都和各种普通的生物相似，它们或多或少都和那些生物一样，保持着某些相同的特性。龙国秦长空现在领先太多了，我们必须要阻止他继续治疗病人。该死的，那个院长给出了提示，根据之前的情况，秦长空很快就能想到破局的方法。为什么我们选手的指导员那么暴虐，他的指导员却这么靠谱？快联系樱花国、棒子国、阿三国等国家，必须阻止秦长空，他领先太多了，不惜一切代价，快点！现在存放在我们手上的禁忌物品中，有没有可以影响到秦长空的？副总统阁下，我们的禁忌道具虽然多，但能直接跨过世界击杀秦长空的强悍道具是不存在。毕竟之前的游戏中，绝大多数国家的选手走的都不远，能带回来的装备也不够强力。我们也不用直接击杀秦长空，只需要在外界干扰他进行游戏，拖慢他的进度就可以了。副总统阁下，我们手中的禁忌物品中没有能直接影响到游戏的道具，但整个五眼联盟当中，或许有国家保存有这样的道具，要不要从他们那边征用？就这么办，国运游戏太过重要，若能阻拦秦长空的进度，哪怕不惜一切代价也要做到。很快，五眼联盟针对秦长空的阻拦行动就开始了。副总统阁下，加俄大有一件禁忌物品，名叫保护诅咒祭坛，只要献祭上500斤各种粮食，就能发动诅咒的力量，大幅度降低某个对象的食欲，这可以用来干扰秦长空的游戏进程。降低食欲，这个东西怎么用来干扰秦长空？专家们推测，只要给那个蜘蛛魔吃足够的东西，人为催动它蜕皮，就能治疗它的断肢。多进行几次蜕皮，蜘蛛魔的断肢应该就能完整的长出来。诅咒祭坛被启动，一股神秘的力量降临在恐怖世界当中。根据你们这种鬼物的特性，你只要多吃一些食物，积蓄力量，然后蜕皮就行了。多蜕几次皮，你的应该就能长出断手来。怎么，你不愿意接受治疗？医生，在蜕皮的时候也是我们最脆弱的时候，在平常为了蜕皮成长，我们都会选择一个安全的地方，而这一次我没有提前做准备，既没有寻找食物，也没有搭建安全场地，你还要求我连续蜕皮，我做不到啊，求求你了，请你想想别的办法吧。简空中突然出现一股黑色的气流，那气流刚一出现，就以极快的速度罩住蜘蛛魔。知不知道刚刚那个气流是什么东西？你被气流击中，现在又是什么感觉？我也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，但我现在感觉肚子很撑，好像吃了很多食物一样。我懂了，这是有人在针对我。刚刚的黑色气流能让你产生饱腹感，这样一来，你就难以吃下更多的食物，也就不能蜕皮，你的断肢也就无法长好了。就不知道是谁的手笔，居然能够直接干扰惊悚游戏的进程。到底是谁在干扰我？别让我找到他！卧槽，这是哪个生儿子没有定的家伙干的？这是故意拖延秦长空的游戏进度啊！还用想吗？肯定是灯塔国之类的家伙。秦长空被拖延，我龙国无法夺得头筹，他们才有望在这次惊悚游戏中夺冠，获得最大好处。可问题是，灯塔国的人是怎么做到的？这可是惊悚游戏，居然有人能从现实世界干扰到恐怖世界吗？会不会是搞错了？是那个蜘蛛魔得罪了谁？他的仇家知道他来看病，所以故意搞破坏。全球恐怖降临，我全家都是恐怖世界的大佬。我爷爷是僵尸之祖，我奶奶是千年鬼王，我老爸是十殿阎罗。不仅如此，我家亲戚也都是顶级鬼物，而我则是秦家唯一的活人。混账，这一定是禁忌物品的效果，有人在外界干扰秦长空的游戏进度。根据间谍传来的消息，刚刚五眼联盟内部都在查探自家的禁忌物品库存，肯定是他们干的。查，一定要尽快查到对方的手段，想办法帮助秦长空，同时给予反制。
果然有效，治疗蜘蛛魔的办法有且只有这一个才对。现在秦长空被耗在了第5关，正是我们赶超的好机会！快！赶超的时机到了，一定要让马歇尔获得本次游戏第一。如果我们的选手能够以第1名的成绩通关本次游戏，获得最好的奖励，对之后每一次惊悚游戏都有好处，那他将会拥有极大的优势。秦长空现在领先，他之前治疗其他病人经验，对于我们的选手也有用处。我们的专家团正在研究，很快就能赶上他。这一次第一，我们灯塔国志在必得。有了，我想到了一个新的治疗方案，但这需要你的全配合。这么快就想到了新的治疗方案？新的治疗方案怎么治疗？既然不能蜕皮重生，那我再给你接续新的手臂就行了。这些手是我从之前的病人身上砍下来的多余的手臂，只要把这些手臂缝到你的身上就行了。你要怎么把这些手接到我的身上？如果只是简单的粘连，我根本就控制不了这些手臂。所以我还准备了其他的道具，这根缝纫针可以把那些手臂缝合到你的身上。这柄刀能够把这几只手臂修剪到和你的手相同的样子，而这块头巾可以让你冷静下来，减缓你的疼。当然，为了以防万一，我要把你捆起来。好。居然有人在我的地盘给长空使绊子，真是好大的胆子，是不是太没把我放在眼里了？说完这话，他抬起了手，在空中挥了挥，一道红光出现，又突兀的消失。突然间，保护诅咒祭坛轰然裂开。完了，祭坛裂开了！该死的，为什么保护诅咒祭坛会被裂开？禁忌物品用一件少一件，而能跨界影响到恐怖世界的禁忌之物更是重要，极少，居然就这么毁掉了。以后我们少了一件威胁其他国家选手的物品，这个损失必须要找灯塔国赔偿，要不是他们，我们怎么会动用这件宝物？快去查，看是不是龙国的人动用了他们的禁忌物品，对等报复。外界的情况，秦长空并不知晓。此刻，他已经把蜘蛛魔绑在了病床上，用金属锁链牢牢固定。手臂雕刻好了，接下来只要把它缝合到你的身上，应该就没事了。可能有点痛，你忍着点。医生，你之前不是说那块白色的头巾可以让我冷静下来，减少疼痛吗？能不能求求你把头巾给我用一下？太牛了，他站在那里，旁边的2只鬼物都要听他的话，这气度强啊，远不是其他国家的选手能比的。我刚刚看到樱花国的选手德川一郎效仿秦长空治病，但没能治好病人，被石骨魔暴打了一顿，一手一脚都被吃了，笑死我了。有一说一，这些鬼物还真是暴虐恐怖，要不是秦长空强悍，我真感觉这一次要糟。没关系，至少现在看来他的能力很强，我们这把稳了。好了，你尝试着活动一下手指。真的好了，我的断臂接续了，战力回来了。真是个奇才，在受到针对的情况下，居然真被他想到了新的方案。明明是一个人类，对于鬼物也不了解，为什么能开这么大的脑洞，想到如此离谱的治疗方案？这到底是哪里来的怪胎？和我诡异派系的高层又有什么关系？既然治疗好了，那诊金付一下。你这个病可不好治，而且受到了别人的阻拦，让我多花费了很多心思。希望你的诊金能够令我满意。医生，我这里有一本特殊的技能书，你或许需要。技能叫做造处之术，是一门鬼物掌控的技能，也是我手中唯一能够给人类学习的技能。造处之术，这是什么技能？造处之术，顾名思义，就是能够把人类鬼物变成牲畜的技能。只需要从牛、羊、猪身上剥下皮革，再用这些皮包裹住人类或者鬼物，就能把它们变成对应的牲畜。在某些特定的时候，这个技能可以制造食物，也能制造诱饵。医生，在恐怖世界中，技能的作用远大于道具。虽然不知道升级条件是什么，但听说山羊公爵那里收藏有升级造处之术的办法，我愿意替你去寻找它。山羊公爵，那又是谁？是恐怖世界一名强大的鬼物，但并不嗜杀，只是守候着自己的山羊古堡，很少外出。